台湾一明灯法，我们要善尽在国际上跟美国、日本很多国家，大家一起来面对中国的崛起，怎么去处理成一个更好的两岸关系，全球秩序。所以作为啦，我想也不用想讲得太细，我就列举了一些事，我就民进党可以去成立两岸关系委员会跟中国事务，因为很多人在吵用中国要大陆还用两岸，我说这有矛盾吗？可以用一个任务编组叫两岸关系委员会嘛，那确实是两岸关系啊，可能是挂失在海的左边还是海的右边 啊，但是中国事务部本来就叫中国事务部嘛，他执行单位那个会务以后啊，刻意去把它改成大陆事务部嘛，怪不得。所以我是认为这些我们都要足够的弹性的细心来处理，过来，比如说这个要强化中国研究的能量，针对这个两岸关系的重大议题进行调研调查研究，然后培养民进党的资中人才跟这个知识社群，这是非常重要，我们不能够排除于对中国发展的论述解释，然后呢，这个也必须要协调党政公职的角色，主席当然角色不一样，但县市长、但立委在两岸交流里面其实是有不同的空间跟弹性跟角色，能够做到白脸黑脸或怎么分工与协作。后来熊大变的时候啊，我们不要去落入国共论坛，但是我们可以要求说，你拱山洞国来到民进洞设立另外的论坛，大家来看，我列十个议题，我列十个议题，大家看我交集，有交集能够先谈，谈谈呐，我是刚刚说这个民调平民的社会，不用到我们整天在美国的话接触到中国人，对啊，虽然文化不一定完全一样，但是你嘛是得改心。Live with your enemy。当然了，最好是能够同心，有点相爱，才同床共枕。我也是个同床异梦。这就是那起码来往嘛，所以整个来讲，我认为这个部分，最后来下一页我说 engagement 跟 enlargement 能扩大engagement 能主动配合民主国家去和平的影响中国的转变，因为中共只要听到和平演变就认为是反华势力，这话我要拿下来，我口述。欢迎说，其实我们也是希望它过渡到一个更稳定的社会跟政治的制度连希腊人都那样讲的对不？那大人拢讲话啊对不？咱在后边对不？在咧拍话对不？但是我们也可以发挥对中国比较大的影响，因为语言上的关系，还有两岸特殊的关系，大家听应用也改变，去积极关怀中国维权的运动。今次另外几组最近你们林清东刚才李旺阳几下，十个八个不太清楚。李旺阳就是另外一个陈文成啊，他就在六月初在湖南，对不对？莫名其妙的死掉了。我们如果关心人权的人，对不？那也才龙的中台子，那台湾还要发声啊，林清东还要发声啊。我认为要让华人社会感受到，我们不是狭隘的只求自己好，独立于中国之外。中国一切受压迫的人民啊，我们都要帮助他们，我们这样才有道德上的正当性。所以这个理念其实包括我跟王丹去成立华人民主书院。我们在香港，我们也帮那个李旺阳护航。我早晚靠的党兵虽然多这样，他会上回出来的。我们一定要积少成多了，用行动表示，再把民主化的议程列入两岸交流的诉求，不管是这个所谓的这个现在叫做什么会谈哈，江城会或其他的，我那天问赖幸德我问说你说如果会主委做了，你觉得他有什么同事？你能够告诉我几个中国的异议分子现在被关了？都没出来，只有讲出刘晓波一个人，人都没有讲，其他都没出来。王立哲入围的主委那些人都没有过，立功立关心中国人权、民主发展，就是动力冷的连，但你看来看一下，都唔知啊。过来积极参与中国政经发展的论述我不是觉得我们是要抢拆中国，但就中国发展里面面对了很多的问题，我觉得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你本来文革之后大概一穷二白共贫的社会然后从零开始之后有人用不正当的手段
去累积大量的财富，然后再来的人，这些人反对任何的改革，让大家公平正义。然后这些第一波改革里面没有受得利或者是受害的人啊，他们现在希望透过很制度来解决他们的问题。啊，可以接着说，一个社会经济如果高度传统，没有发展，不会乱，很稳定。一个经济社会如果发展到很成熟，也不会乱，很稳定。但是在发展中啊，经济的发展产生社会多元的利益跟动员，你如果没有政治制度的参与，也就是民主改革，最后会冲突，而这个冲突会悲剧收场。那如果说我们透过政治的开放，把它吸纳到体制内，这就成为改革，这就是蒋经国面对台湾的民主运动的时候，最后选择妥协，而台湾免去了流血，而能够迈向民主国家。我们也希望中国能够多一点经济社会的条件，然后他的统治者可以提早准备，迎接那个他无法回避的经济发展所带动的社会多元利益，能够在民主的制度里面有参与的管道。以上哦，大家报道，最后一页哦，大家看一下哦。无时间跟大家讲选举啊，但是我简单来讲，我做了一个民调，五都的选举或是全国性的县市长的选举哈，目前民进党比国民党哈的这个支持度哈，基本上是34:12左右了，也超整一趴。那如果你看在五都哈，高雄、台南当然都是赢，比较特别是台中也是赢。台北跟新北是在国中之间，那么其他的我认为比较有赢的机会的是由南而北是嘉义市、彰化县、台南投县跟澎湖县。如果加上关键的大台中，260多万人，民进党在2014年的五都选举之后啊，我们所得到的选民数会大于国民党。而这个也就是马英九会进入一个就是不要说跛脚，可能就会断脚，都就派牙出去啊。但是民进党必须在这个时间之前做好我前面讲的那四大挑战：党的领导结构跟团结，然后国会的监督影子证明，然后基层的经营跟社会基础的扩大，最后就是面对中国做好这个转型的准备。我认为2016啊，让我们共同啊来迎接第三次政党轮替。多谢大家，好，谢谢。